坎特伯雷平原现存最古老的房子在哪里？位于 Rickett and House and Bush 公园里的 Dean's Cottage， 建于1843年，是坎特伯雷平原地区现存最古老的房子。1840年和1842年 ，William 和 John Deans 兄弟俩先后来到新西兰，他们于1843年决定定居在这里，建造了这座房屋。他们用自己在苏格兰的家乡 Rickerton 来命名这一片地区，用家乡的一条河流 Avon 来命名门前流经的小河，而这两个名称一直被沿用至今。 Deans 兄弟俩是成功的农场主和经营者，只可惜都英年早逝。哥哥威廉1851年死于一场沉船事故，而弟弟 John 在1854年感染肺结核去世，只留下了一个儿子。 John 的妻子 Jane 在1856年将 Rickerton House 的一期建造完成之后，随着家庭规模的扩大，房屋经过两次扩建，最终形成了现在的样子。 Deans 家族在这栋房子里一直住了80多年，直到1947年基督城市议会买下了 Deans 家族最早的小屋和 Rickerton House 以及周围的土地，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 Rickerton House and Bush 公园。除此之外，旁边的 Rickerton Bush 是最原始的新西兰原生态丛林。在人类来到新西兰之前，南北两岛上几乎完全被茂密的丛林所覆盖，而之后随着人类的活动、城市的建设，让很多的原始丛林成为了人们的建材和燃料。 Deans 兄弟俩在买下这块地后并没有将树木砍伐，而是尽量将这一片丛林保留了下来。在 John 去世后，遵照他的意愿，这一片丛林也被一直保留了下来。如今这片丛林是坎特伯雷地区仅存的罗汉松丛林，有些松树已经生长了600多年，而且丛林里生活着众多的新西兰原生植物、昆虫和鸟类，为新西兰的昆虫学发展奠定了一定的基础。平日里，这个公园是附近的居民一个很好的休闲放松的场所。大房子对外开放参观，房子的内部也经营着一家餐厅和咖啡馆。你可以漫步在丛林，在草地上野餐，或者在阳光下享受一杯咖啡。而到了周六的早晨，这里就成了远近闻名的农夫市场。你可以在这里寻找最新鲜的有机农产品，也可以品尝当地的特色美食。如果来到了基督城，不妨来这里看一下。如果是周六的早晨过来逛集市的话，建议带上现金，因为虽然有 ATM， 但是取现的话还是要收手续费的。那好吧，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